我叫刘传峰，今年我6岁。妈妈帮我买了这个梨子，我已经吃了3个月了。我早上起来，妈妈都会帮我喂这个梨子。我吃了这个梨子了之后，感觉鼻子没有这么痒，还有那么干了。也渐渐没有咳嗽，还有伤风了。谢谢梨子帮助我身体健康。